NBA 因武汉肺炎全面停赛，爵士队 Rudy Gobert 确诊。中央社纽约十一日综合外电报道，美国职篮 NBA 因犹他爵士一名球员被验出2019冠状病毒疾病呈阳性后，全面暂停2019-20球季剩余赛事。据媒体报道，染病者是爵士的法籍中锋戈贝尔 Rudy Gobert。 延伸阅读，染武汉肺炎致 NBA 停赛，戈贝尔还故意摸遍麦克风。洛杉矶时报报道， NBA 的停赛决定将在今天的赛程结束后生效。这场犹他爵士客场对上奥克拉荷马雷霆的比赛出现奇怪的一幕，就是在开打跳球前不到一分钟才紧急宣布取消。NBA 在声明中说， NBA 宣布一名爵士球员的2019冠状病毒疾病 COVID-19 俗称武汉肺炎检测呈阳性反应。这项检测结果是在今天爵士对雷霆比赛前不久才呈报上来，比赛为此取消。被感染的球员并不在比赛现场。在今晚的赛程结束后， NBA 本季剩下的比赛将暂停，直到进一步指示。 NBA 将会利用这次暂停比赛的机会，制定日后疫情大流行的情况下的后续做法。根据运动新闻网站运动员 The Athletic 披露，确诊者是曾入选明星赛的中锋戈贝尔 Rudy Gobert。 译者李敬伟，核稿陈义伟。109万0310